为什么大部分在表演的时候会朗腮、朗铃？敢有人咧朗口、朗白？无吼，朗腮、朗铃。那当然梳子是最普遍的。那为什么要把这个梳子来做来朗？因为这个梳子是万寿珠其实会辟邪会镇压地方的那个平安。所以像各位里面有庙都有看到那个熟书，那这个熟书的典故可能大家没有听过了这个我也要传承给你们因为在上古时代，我们中国东北那个地方有一个渤海大家懂吗？渤海在东北，在差不多韩国的旁边，北韩的旁边的渤海。那渤海呢，因为那个时候呢，有挺多的山精水怪，还有瘟神，还有一些妖魔在那里作乱，所以那个时候的地方的那个老百姓病的病，熟的熟尤其呢瘟疫、饥荒都有，所以将近那个渤海的人民差不多都要灭。刚好我们中国一位叫这个文殊道人，那文殊道人呢，他起一株金毛梳子到了那里看到这个地方将近要毁灭，所以他就留那一株梳子，金毛梳子，在那个渤海地方，跟他讲：你在这里镇压这些妖魔鬼怪，这些山精水怪。等到这个地方平安老百姓得到安定快乐你才回仙山回仙山。所以这一株金毛梳子就听了他主人文殊道人的话，在那里镇压3年，把这些妖魔鬼怪都赶走了。那老百姓过了好生活那些老百姓为了感恩这个金毛梳子的那个恩德，所以就在那个地方起了署口，就把它雕刻梳子，所以就放在广场。虽然这金毛梳子没有了，但是都还有梳子在，所以呢这样的梳子变成了什么？变成了镇地的一个宝兽所以呢也可以这个保佑那个地方的那个平安也可以保护地方的那个灾难。所以我们都有看到我们的庙都有万梳子，这个典故就这样来的。辟邪邀请欢迎所以这个朗腮表述欢迎，也表述驱除这一些妖魔鬼怪。所以在这里面祝各位我们晚上的晚会能够圆满，大家快乐，谢谢各位。我们的主任有名任或者说就是人力的交代真的非常万事如意。
那我们一起感谢前慈悲，让我们等一下呢，我们一起跟我们前主拜完祷文。那拜完祷文呢，我们要跟前一起说我们这3天的这个孝道。那我们回去呢，一定要落实。那么拜完前心灵饭之后呢？上天降道在人间，希望有缘人上岸，脱离六道轮回苦圈。他把圣道传给你，他把三宝传给你，只因你平安回到地天。先生菩萨一起下凡，只为来找你。不要为了世间名誉，你灭了自己。苦口婆心到处献花，都是为了你。生命短暂，感谢上天不离不弃。你是时的沙哑洒徒儿，圣诞众人都不怠惰，提供与我们温暖，装在心窝，点亮他生命的火。你是时的沙哑洒徒儿，就像父子般情深意浓，放下心中的执着，快乐生活，认真修道就有收获。不要觉得修道难，不要觉得烦恼累，前线都是这样走过。有你修伴更灿烂，积极精进到雾霾，跟随前线脚步往前。燃烧自己，照亮别人，一心度众生。白天鲜花灿眼神里，满心真欢喜。自从修道，人生变得更加有意义。